辣酱吓人。川小雨的台式甜辣虾，超入味儿，它是甜辣口味的。这是几只了？4只了。量是真多呀！他家就是主打味美价廉。
的双椒酱虾。泰香米酱，老香了，巨香巨香，香到可以起飞。这里面的泰香米特别多，它里面也有些酱，它比瓶装的泰香米要多。这个泰香米酱就是你吃一口，哎呀，上头了，一会儿必须还得再来2口，老香了。